正月十五晚上6:20发生的事故，我心都咯噔一下啊！我呢就只有一个女儿，这么大的坑，她一下子两个腿爆掉了。徐女士的女儿正在开会，不方便电话联系，发来了事故情况介绍和现场图片。她说当时一个人开车，在萧山南阳大道上由南往北行驶，路灯还没有亮，路段限速80，那个坑周围没有警示标志，她以70-80公里/小时的速度开过去时，瞬间爆了胎。人还好，就是到时候他这个心好像从喉咙里跳出来一样了。车现在大概修了多少钱？前轮1000多，后轮也是1000多吧。具体多少我也不清楚。记者在现场看到，造成事故的坑洞位于马路最中间的车道，由一串连续的小坑组成。整片坑洞的积水长度目测有10米左右，相对较深的坑洞已经围上了警示标志。记者用树枝试探了一下，最深处有成年人食指的两个指节那么深。汽车修理厂的照片显示，车辆右侧前后轮轮胎破损，轮毂还在检测，初步预计修理费在2500元左右。车身险是保的，反正轮胎险没保，他保险公司问了好几家保险，他说同样是轮胎险都没法理赔的。保险公司也找路政，交警也叫我们找路政，那个时候一点都没有坐牢坐当的，就是我们然后到南阳街道去了以后，他们才来的。南阳派出所的人昨天跟我女儿说，有好几个人去报案。事故发生后，徐女士的女儿当场报了警，并在属地派出所开具了情况说明。南阳派出所的人叫他们到晋江路镇，晋江路镇的时候叫我们到那个南阳街道办事处。南阳街道他们说这路是他们修的，这路归他们管的，他不赔偿的。他们不管维护吗？不，他维护管的。维护管的，他就是不赔偿。找到杭州萧山南阳街道办事处，城建办工作人员了解情况后表示，对，阳光只有我们街道。那这个路上的坑造成的那个车胎爆掉的话，协商赔偿还是怎么样？这是派出所的那个情况证明，事故是这个路上的坑造成的。那你修的那个费用清单有没有？发票还没开嘛？发票还没开。那么后面的话是该怎么走流程？那就是把资料提交上来嘛，我们该去找，我们去按照程序去走嘛，好不好？接到城建办的高主任表示，他们会再次联系交管部门核实事故情况，只要责任划分没问题，会在收到车辆维修证明材料后全额对车主做出赔偿。后续他们也有明确的路面维修计划。这个坑我们已经在年后已经补了5次了，就年后一直在下雨，我们补了5次了，补不好这个坑。大姐的意思就是这个路障好像是昨天下午才弄好的。对，路障我们应该是已经弄好，有好几次了。从派出所那边了解到情况，这几天还有车。这个中间我们已经路过路障已经做了好几次了，但是因为这条路你们也看到了，正好在中间这个位置，那么我们有一些大型货车路过的时候，这个路障被带掉了好几次，我们第二天看到了再去补一次，就是夜间被带掉了，我们巡查没有这么及时的说发现这个路障没了，我们马上去补一个。经过沟通，徐女士表示之后会提供相应证明，街道方面承诺会及时跟进处理。1818黄金眼记者报道。